钱用我投资，爱恁这么辛苦赚钱，我无爱投也敢袂用诶。这是我跟你阿姊辛辛苦苦赚来，要让你做阿会员的，你是咱有够的希望啦。我一定要做一个公正、清廉的好警察，把所有歹人都抓起来。我就是你要抓的歹人，我就是歹人。这不是生日礼，还不是生日礼物，那是什么啊？求婚啊！求婚！你人袂歹啦，你也好好打。你若是好打，就去全都不对。甲伊讲哦，你就爱就介意，希望伊当接受你的心意。伊唔会肯要用签下啦，对用。以后伫任何所在，不准你提起脑部这两字。啊，个人欠我的命要签下，你的店就免想要开啊！卖价卖价，你嘛卖过来啊！你安尼气噗噗，就算面地好食，人家看了嘛歹食。谁安尼看？我就是要看爱你管啦。这面地只我才两公尔，你摕十块有啊？伤多啦！阮这兄弟这侪人，你敢一个查某人来这卖面地，你真好大胆哩啊！谁叫你花我这侪钱？我当然爱把物件送来啊，卖你九块八，送你请大礼。一个老毛，甲一个趁食查某，是要哪有可能有结果啦？一卡手指。我害因挂了，嘛因害伊。咱这卖场面，好参照是真丰盛，但是其实是伫个地角内底，一个永远无法度翻身的所在。咱若是真正做伙，就会一直蹲轮落去，一直落落十八层地角。我爱这种生活啦。你干嘛恭喜我？只要咱有心，一定会去脱离这，到别个所在重新开始。咱会用做小生意，迄才是好啊啦！
你想天真了。自从我大学刚完迄一天开始，就无定身的机会啊。会用的，一定会用的。你就是我毋捌试过，若毋是铁骑大号的温情，我哪有可能甲船买转？我毋知要哪过生活。一张白纸已经变乌的，都无可能再恢复。我再讲，我无可能过这种生活。我若走，我的兄弟变了，我对这个地盘有责任的。我已经不是以前那个信雄，但是你无讲，刘口王的身份地位咱拢知影，这是一个真好的机会。我要爱你为这变身出去，你要为这变身出去。你要为这变身出去，你知无？搁有你的所在，对我来讲，才是天堂。对你来讲是天堂，对我来讲嘛是地狱啦。我无法度变身出去，我爬袂出去，我无在度爬出去，你是听有无？总算将我这几年来想要讲都唔敢讲的，阮讲出来。我真怀疑我有这个勇气。我唔是熟人，嘛唔是一只未向食鱼仔的鸟。知啦，好啦，今仔的代志就当作无发生过。你要好好把握机会，刘口王莫叫走，我等你的喜酒。不过我无想要啉你的喜酒。无可能啦，你绝对啉袂着。我根本无要结婚。希望你讲会到，做会到。来。果然是我熟悉的贵族，有区别。讲生笑，你是脑不大，我是贵族子啊。咱拢已经做到真庞大，我的区别，你哪会当输你？会当做伙，袂当做伙，是天注定，交予天去安排。继续。安高兄，哎呦，安大哥，你无做你代吧？我咧想讲，这环境袂歹，想要加做两工，敢会用啊？会用啊，会用啊，当然嘛会用啊！来来来，搁一杯，搁一杯哦！一、二、三，呀！恁这四狗囡仔听的，若想要做大个呢，就爱像我安尼，民主爱做好人。伫咧台北时阵啊，若想要对我，是爱排队的啦。伫遮人对着我呢，算你有福报。那呢，就算大个，你伫台北佚佗到遮尼好，想怎要来阮遮？这故事吼，若讲起来三暝三日讲袂了啦。连刚当有时间吼，再讲互恁听。就算大个，我蛮多枵呢，咱想要食倒一间饭厅。恁爸今仔食素，你毋知影？无，已经食几个顿素啊，改怎换一顿食草的？恁爸食素，你食草的，安尼敢对？我要倒倒去啊！我要先等伊，是等伊做啊？就算了，我帮阮老母买药啊，我先来走。哎，你好啊，这死囡仔，即摆看我无信，有一天你就后悔。头家娘，
海头也是怪的。安娜，回来啊哟。嗯。阿强，出来叫医生注射，看会当较早接客袂？是。大爱，你敢有想要啉汽水？我请你啊。阿辉啊，上好吼，你头壳底吼，莫离遐受空受空啦。你若是敢硬偷走的话，你就赔蚊子。听啦。在里下，啊，惊车用，你这个破干啥？哎，噪音那响啊，别笑别笑。要转去了。哦，阿辉啊。啊！就因老爸欠缴啥，啊，你还准抵押啦？哦，阿公爷，拜托的啦，你哦人一直咧甲斗催促啊，啊，若无阿张子哦，下骹嘛甲臭头去啦。去坐啦。是。阿公爷，安怎？有找到无？你来啦。讲算笑。恁老大是我的同学呢，恁的代是我的代志。唔免啦。喂，你咪食哦。我拜托你，拜托我控制你，你要我做啥我都会答应你，我拜托你。好，那你咪食，那我袂走哈。安怎啦？我把你追到底啊！米德，巴掌！米德，巴掌！来，你好像米德，巴掌哦！拜托，救我，救我！你是？我不爱做他家杂物，我拜托你啊！你是米家？明明弟，你敢有看到一个查囡仔？查囡仔？什么查囡仔？你敢要食面袋？我请你啊！嘿，林刚，林刚啊！江西伯来啊！无代志啊，你先对我来。先食准吼，吃我的准。大爷，这笔生意已经吃好啊，你放心。你要办代志，我放心。大爷，我算过啊，我阿爸迄只船。差不多啊啦，差不多要你啊，林刚吼，咱出手来办办嘞，嗯。大爷，多谢。我是看你友好，当初敢答应咱来做，免多谢。阿哥，有代志。阿爷阿哥，阿伯阿哥见老爸袂着。
创啥？是吧？嘿啦！哦，哎呦，恁哪个叫李转啦？你看你嗽到安尼，安尼袂用的啦，我带你去看医生好不好？看什么医生？迄加开钱的啦，我吃一挂药啊就好啊。袂用的安尼啦，行啦，莫无用吃啦。跟你讲唔免啦。行啦。阿姊，阿母。贵啊！阿姨是阿母，伊是阿母，歹势啦！我是一个歹命的人，好佳哉伫个路的，拄着你查某囝救我，那无？你免着急啦，有话同我讲。若无甲阿辉找倒转来，你做嘛就得甲放飞啦！老不带！啊，哎，老不带，来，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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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老不带，有代志哦。我这个月管理费已经达包。我问你，阿辉有啥物情形？阿辉哦，就伊迄个叫鬼老爸，甲袂来吃啊。贵主，你知影这个代志无？知啊。知影你先不爱跟我讲。要跟你讲啥？阿辉因老爸那边搞笑，不是去给你动两支镜头啊？又搁给我爱到第四件。即马你知影阿辉的代志又搁是安怎？搁要给阿丢姐也跟我同款，给你阿试试。老婆啊，你袂记得你是啥物身份？罗曼呢？啊，我是啥物身份？趁食查某呢？咱赚的拢是这种钱，袂堪你这个大哥伫只安尼大发慈悲做好人。阿辉啊，走了，你知无？我拢是受恁保护的，阿辉走去，那是阿条姐的代志，嘛是恁的责任。你无叫你的兄弟去共人找倒来，啊，伫遮啰嗦啥？我毋知呢。阿辉到底是有偌好，互你遮尔重视伊？这我之前都讲过，我袂阁讲第二摆。阿丢子啊，嗯，阮的兄弟一定甲找倒来啦。我到西人找桥啊，然后家己用。你去讲啥？加油！什么人无敢讲话？无事，敢讲做无好，咱的面子是要坑你断。该拉回拉出来，知无？阿哥，迄个叫鬼老爸伫倒位，要知影。老婆大，阿四个啊，拢找无人咧。伊是四十几啊，正老味啊。上好是别去天边海角，卖去阿找着。去找啦！是。才换过你穿衫啦！我着做梦啊，着睏袂去啊！哎，好啊啦！哎呀，回来啊！嗯。
阿母，我唔是扶你去困啊，你哪会阁走出来啦？我就碰到恁阿爸，伊问我讲，迄只船啊，敢嘛阁伫个？我是咧想讲哦，找一天啊，恁陪我来看迄只船好无？好啊，当然好啊，阿母，你唔免阁遮尼辛苦啊啦。咱加添一领，就加赚一领的钱，安尼唔知咱紧甲恁阿爸迄只船买转来。你免烦恼啦，钱哦，我甲阿兄来赚。行，我扶你来去休困。好啦好啦，我入来休困，啊，我家己入来去就好。外口暗暝蒙。我唔知影阿母阁变起来穿衫呢。哇，一定要把这台菜物件甲处理掉。袂使啦，这是阿母唯一的生活呢。唯一的生活。你拢伫派出所啊，啊我拢伫工会，你无闲，厝内无人陪伊啊。你若无互伊做啥，伊安尼规天闲闲，伊会心动想死啦。阿兄，你讲了对啦。欣姐。你派出所无用了安怎？这几天我证明一件代志。什么代志？就是遐个探家查某啊，敢那无人是去用逼的。无人去用逼的啦吼。我已经调查过啊，因拢是家己甘愿的啦。啊，不过吼，我感觉足奇怪的呢，是安怎因要做这道啊？中啦，每一个人拢有伊的苦衷啦。小慧姐姐，我要去上课，你电话要约好哦。我阿姊讲，等风声拿过，我才想办法带你去车头，坐车离开家。王妹，多谢你。唔免客气啦。阿姊，阿母的状况无介好，万一若是发烧，你一定要带伊去病院哦。唔免烦恼啦，阿姊今无要做生理，你紧上课。嗯，我来去啊。王如翠，真歹势呢，害你今仔日无去堂做。别安尼讲啦。我伫我遐面皮嘛用完啊，今日嘛是来擦瓜。哦，我改日再擦干。唔免啦，擦面皮是足功夫的呢。啊，那无你帮我照顾我阿母好不好？好啊。我来去买物件。我估计。真正真多谢你。小慧，莫安尼讲啦，你搁讲我就歹势啊。我先来。老婆，哎，你写一个豆腥鱼啊，应该要加菜哦。无啦，我咧写谱啦。哇，你啥？我叫你破冰，被人送的。安哥，你无代志嘛吼？我带你来做代志。啊，你家爹。阿母，饮茶啊。多谢。阿母，你有感觉较好无？我无代志啦。阿母，查某囝就是安尼，小可代志就紧张个。我个贵啊嘞。你注意买物件。哦。王爹无。阿爷，你来这边去。哦。来啊来啊！像啊！老婆，阮专工哦，来给你做一个什么粿啦？阿恁太好意思啦。无啥啦。你看起来小可有较虚啦，我专工带一个料吼，要来给你补一下，吼。真感谢啊！哎，灶卡借我用一下，吼。
哎，来聊好吧。来。阿哥，叫我处理就好。你帮阿母甲厝内变变。妈妈哎，你爹帮我洗洗。爹帮我洗洗啊！我是叫你啦。是要阿咪食补的，你是咧骗啥啦？对，你嘛帮我小骗忙一下啊！啰嗦啊，一边坐啦。来，阿咪，我卡一碗给你啊。等下，阮查某囝回来了，拄好去做伙啉啦。阿咪，这要让你补身体，恁查某囝免食啦。伫咧外口卖面店，真辛苦啦。身体补补的嘛是应该。好啦，你欢喜就好。来，是熬煮哦。青菜葱葱的尔啦。小我看来，看来。感谢你。谢谢。你来这从啥？侬为真正是好人啊！你讲双工穿这新马鸡要甲我补身体呢？新马鸡。唔免感谢我啦，就小可心意啦。啥物感谢你啊？你的物件我收拢袂起，退转啦。你哪安尼啦？你这人好意哩。阿母，因是老蛮呢。老蛮嘛是好人啊，哪会当收老蛮的物件？万一……喂，妹妹的，阮大是感觉阿母哦，袂输敢那因老母共款，要甲补一下身体。嘿啦，我嘛是想要感谢你，直直照顾阮老母啦。你照顾伊的老母啊？无啦，我只是顺手甲挂物件尔，小可代志啦。虽然是小可代志，我嘛无想要欠你人情啦。那安尼，你人情你怎行啊？你会当回去啊？你那真无礼貌啦！安哥。厝内变变，咱就来走。唔免扫，我家己扫就好啊。转去啦。嘿，安尼上好。那我先过时了哈。干母的，干母啦。是你创？小慧，小慧，小慧，你是走去倒啦？唔知影。哎呦，我伫遮啦。哎呦，你完怎无？我差一点就惊死啊！哎呦，我家在啦，伊拢无发现着。是啊，万一若是会发现，安尼都害啊！哎呦，
老母，阿罗啦，喂，你创啥啦？你哪里家？你不会来？因就想甲你讲，叫我出去，你会倒来。是，拢不倒来，我就知影。虽然你是一个角头，啊，不过你做好代志，看下你吃三年的青菜，你一定会有好报的。就算我吃偌济青菜，嘛是爱落地角的。安哥。你离我到生了有够远啊！我跟你讲，人的一生好运，敢那一届，绝对无第二届。大哥，我去去叫我快回去啊！你给我叫我啊！呀！我快回去啊！阿辉，阿辉，阿辉啊！叫我，叫我！潘氏，给你叫叫。丹姐，你是要创啥？小辉就可怜的，伊是代天小妹放袂掉。你放伊耍好不好？我放伊耍是想要放我耍，放手。我唔爱放。你见大龙我大潘啊，你无好事。你讲了对，我无好事，那是阮七条人的命。自己决定。哎呦，欢喜嘛是过一天，痛苦嘛是过一天啦，想较开的哈。老婆，你吃了真好。老婆大，多谢你，多谢哈。免多谢啦。这条街本来就是洪沙帮的，我只是做好阮该做的。阿辉啊，这是你的命，你嘛该你该做的代志做好。老不走，你别走，你别跟我等的啊！拜托你救我，你别走啊！老不走，卡等来处理黄姨的。你这拖延！龙不对！找到那个交鬼枪了没？找到啊！
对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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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回去回去，老回去了。啊，老公，啊老公多啊。我搞变，啊去，别走，别走，别走。哎呀，怎么了？想讲袂听，你搁敢不？我袂唔敢，这个真歹计，我唔敢唔敢啦。手甲短咧。无啦，哎，老公多，无啦，老公多，无啦，无啦，哎，老公多。我你给我摘点瓜吧！莫来了！爸，是，送去手术台阿姨啦。是。你感觉我应该去跟阿婆讲？我要嫁给庙口人的事情吗？敢有差？你哪安尼讲？你也不是不知影，我对奴婢哪安尼？我问你，伊对你嘞？假使伊若是有一点点的感觉。手指，我哪会怪咯？贵珠啊，这么多年来，什么场面你唔捌看过？你若真正是一个哦，这么夹袂起，搁放袂落啊，你都袂有今仔日啊。遐查甫人哦，伫咧外口拼生死，是一只口气啦。虽然讲咱查甫人哦，无多害人起脚动手，只会当大细声，啊，不过嘛袂当漏气啊。所以你是讲，我袂让老婆看我无？是你讲的哦。我替阿丢姐啊，会甲你说多少？唔免啦，你顾好恁的乌米林就好啊啦。乌米林给我管，嘛已经无几工啊。我要嫁人啊。恭喜啦！嫁人，唔知是好阿歹，是天堂，还是地狱？啊，唔是有人讲，欢喜嘛是一天，忧头甲面嘛是一天，敢唔是你？是阿巧啦。讲了真有道理。我要休困了，我先回来。那我来走。贵族，信雄，你想问讲啥？
以后无代志，卖过来阮家啦，把阮厝的人看到安尼唔好。啊，搁有啦，卖搁叫我信雄，你知信雄已经死了。好，来走。医生看啦，好无？是要看啥啦？我即马人真好啦，迄拢无大碍哦，还是马去真保呢。阿母，你哪个提起迄个人啦？我食的饭哦，比你食盐还佫较济啦。像迄种人哦，伊去做流氓，一定有不得已的苦衷。迄拢是借口。哪会啦？你看迄阿辉啊。伊敢愿意去做趁食查某？讲着小慧姐姐，我就生气。早来知哦，咱应该去报警察，无你看即摆去阁会赴的。哎呦，莫，唔通啦！咱小百姓吼，最好是莫目到只乌的白的啦，有听到无？那呢，你阁讲迄大路蛮好话？我看会出来啊，伊这人的本性真善良，即无共款。你可以把迄心仔鸡，我捧一碗我食，我加吃一寡，莫辜负人的好意。阿母，阿母，咱来去病院医生看啦，好无？啊，你来讲袂听啦，我无代志啦，去捧吼。好啦。阿母，来洗一下。去啉一口，啉一口，比这干净好。我要去啉一口，去啉一口，比这干净好，干净好。没事啦，你一寡营养好食，就算阿公，伊若教我安尼吼，我著把伊个头壳剁落。无来啊？什么无来？我伫平面地迄个车走啊，迄个走哦，即马一定足万分哩。万分都好万分啦，阿母会食毒棍，我老母阁惊人万分啦。来，要食甘蔗？倒来我。哇！啊，你这厉害哦！台车刷较早诶！哦，大人啊，歹势啦，我听有人听哦，物件买我随走。紧把车刷走啦！哦，好。
学长，以前在学校，逐天拢后尾安怎抓歹人，维护治安，恁不即马，逐天拢做遮有诶无诶代志啦。我实在吼，足厌气诶啦。无代志吼，你应该爱欢喜啦。哎、欸，同学，啊人跋筊输钱，你剁人一支手，敢会受伤啊？哈、啊！你副牌还阁留咧？是啦，我是想哦，总一天吼，要家兴了，我咪阁老爸啦。啊对啊，同学，我是咧想讲吼，安遮敢有所在会当让我睏一下？可别错，江山兄弟，我歹叫。无啦，哪安尼讲啦？我是想讲吼，咱老罗啊替恁做一挂代志。你是会嘴刁无？甘正宏。哎，大嫂在哩。下一支给伊啦。好，好，好，两边来，两边来。学长，人拢走去啊啦！蔡信基啊，啊你嘛真敖呢，什么代志这么严重，一定要开心才用的。学长，乌道车拼算小可代志，那呢，什么才算是大代志啊？好好好，你讲安怎就安怎，我只是给你一挂良心的建议尔啦。无代志，无代志吼。你有要紧无？喂，要紧啊。喂，就一点仔伤尔，我无要紧啊。大哥，要紧无？大哥，恁小弟够凶的嘞，开枪！我对你这么久，第一次听到那枪声。大哥，那电话嘛吼，你用掠的。啊？啊，就恁那个小弟啊，哎，甲掠的甲抢住呢，我气坏了。我上面遐个家私吼，叫咱一定要交出来啦。啊，若无吼？啊，若无安怎？啊，若无，讲起来死啊真歹看，还付出代价啦。老婆，这边要处理。安尼，武术都拢摕出来了，华枪摕去交了。大哥，袂用啦，我迄支武术刀是日本的军官留落来的呢。日本军官是干哪？即摆是台湾警察的天下啦，你无听都袂用的。我看以后拢无大个拢爱听警察小弟的话啊。你无讲话，你会死啊！大爱，大爱，大爱，交啦，交交去啦。哎呀，大爱啊，即摆吼，毋是讲咱家私交出来都无代志呢。啊，恁小弟也嘛有讲啊，讲有我聊遐吼，嘛要对你交呢。啊，回头者，少年伤车病，一寡人镜头啊，走走去。啊！啊，泡在温头里，安尼骨头拢松开。
迄个仔那代志处理了袂歹。你无像顶下好度，即届会甲早来交我着，安就对啊啦，嗯。有一摆，就袂使有第二摆。这个规矩我知影。做这道的吼，想法袂使软，啊软落吼，捏着包袱，知无？你是临时的代志来，你是惊我了，同你小弟。是啊。唔敢改签名。不是唔敢，我是。是因为你小弟是警察来帮你。我是无想要甲伊拼，大爷，前下敢捌生迄爿桥？吼，我着上气吼，迄欠迄个死马三分钱啦。啊，哪有法度？你是孝子，讲这个囡仔啦，我无我无教啦，以后爱搁硬问你甲头斗的，啊？大爷，莫安尼讲啦，你一定会食饱二的啦。食你也是好无？一定会啦，大爷。迄台船的散款处理好啊，你只要签下去，存到你的呀。嗯，大爷，多谢你。唉，做啥物多谢？你知影吼，啥物代志点分船，讲上好讲。哎，好做，当时要娶某，互恁某欢喜一下。嗯，无啦，大爷，我会甲你同款，独身啦。永远独身，我袂共拖累啦。哎，黄沙丹的兄弟真侪人怨到我对你哦，因我唔知影为虾米，我知影，你甲我真同款。叫咱甲武士刀叫伊派出所，而且，阁是老婆因小弟，我甲伊架势一下。阿官，大，你知要怎处理哦？我知影。马三大爷，第二大爷，这安行啊？哎，坐啦，恁坐，恁坐。哎，当然这少年大家冤家冤家呢，你看咱两个提干跑下来。第二大爷，你用叫你这个细汉的，够站站，咱敢不是讲好的？牛仔寮迄块地是咱共同的地盘，是啊，当恁要亲门大户啦。啊！我是安怎教恁啊？这款代志做会落？哈？马三大，那为了这条你无欢喜，应该应该。啊，那是安怎啦？是要请我泡茶也无碍啦，啊，规面臭烘烘。啊！把肠仔看咧。第二段，无事不登三宝殿，有话你直讲。你来找我要创啥？老婆，互你来讲。马少大，互阮小弟一个面子啦。第二段，恁来不是到交去派出所？敢讲恁即马来，是要叫阮学了来交惨了？啊！着看马三大，袂烦恼不是个民主无？哦，你的民主大偌济？
我若是要予你面子嘞，啊，我唔敢要予你面子，而且，佫要予你唔知死活的小弟一个下马威的。你敢？你敢当阮小弟来试看嘛？老母。不要啦！创啥啦？创啥啦？他起码是安怎？啥物情形啦？哈？啊，是要请我泡茶啦？啊？坐啦，坐啦，坐啦。体力大，你这个细汉的就教好势，啊？做一伙人，过去马大啦，坐啦，坐啦。那么，坐。阿奶啦，马三，我直接讲啦，我让你一条街，你让人小弟，啥款？是你讲的哦，我讲的。会用啊，大哥，去把老母因家外口遐细汉拢叫转来。是。你讲啥？因家。杀，冲哥！哪啥多？那当着老领导的人，结果安怎你知啦吼？问题是，我袂动手的。算你目睭紧，我再问你一句，迄条街你是要伫还是唔伫？当然嘛袂。那了好，你家下刀拢交派出所。袂用的。马三大，你着当作借我一工，啥款？借你一工？对，借我一工。今日小弟吼。莫那乌白遐代志，唉，大兄咧做老妈，小弟咧做贼头，唉，真麻烦。阿哥，阿洪志阿兄，要紧去处理者。放心啦，我知要安怎处理。阿弟，我是等你吃，安尼无代志啊。来，少爷，真牛哦！这两三个手，突然把刀拢搞出来哦。学长，我着讲啊，做就对啊啦，有真侪代志吼，袂使叫做无看的啦。学长，啊，请问这边安怎处理啊？啊，你着包包好势，收起来就好啊。几日工拢无看伊外开哈？我可要来知啦。虽然阿母目睭看袂清楚，啊，不过我感受会到，外开吼是一个真温柔、真善良的查某囡仔。我嘛相信伊的面貌啊吼，阮当生做安尼水水啊。阿母，你即个感受无准哦。你是知影啥？后摆你就知啦。阿母，你搁倒位会酸痛无？会啊啦，你安尼哦，咱遐抓抓嘞吼，加正轻松，也袂酸痛啦。阿母，你是搁要创啥啦？爱当去天寒就加天寒啊，安尼哦，毋知会当紧趁钱，甲恁阿爸迄台厝买转来。我知啦，阿母，你嘛莫遐忝嘛。休困啦，好不？休困，来遐坐啦，来。过来遐坐啦，过来遐坐。就是今仔日烦恼我做。阿母啊。哈？其实你会使免做啊啦。是安怎会免做？
阿母，阿兄，我回来啊。新姐。是什么代志，让你这么欢喜？当然欢喜啊！今仔日我甲咱这乌道的武士刀拢扣起来呢，当然嘛欢喜。啊，是讲啊，唔真危险。袂啦，你免烦恼，只是我想袂到吼，咱这乌道真配合，我着还袂开始行动。因就自动把武士刀拢交出来啊，所以讲做警察的人袂使目睭放客客，当作无看的，就啥物代志拢无啊，绝对袂用惊代志的，该做的就应该爱做。对啦，该做是应该爱做啦，是讲信姐，你哦唔通阁安尼做代志拢伤冲动呢，你都爱知影，你袂用阁有啥物死角差，啊那无阿母是袂堪的。袂啦，你放心，阿母，你免烦恼啦。我拢安排好势啊！是哦，诶，你是安排啥？阿兄，你安排啥？哦，我是讲命运自然有安排啦。阿母，你放心啦，信子会足细腻诶，绝对袂出啥物代志，对吧？对啦，对啦。啊，对，信子，明仔你有闲无？明仔我休假。安尼上好。安尼明仔，咱同齐陪阿母来看阿爸的船啊！好啊！阿姐，阿母，袂用的，愈来愈烧啊！一定要去病院。王梅，来帮我甲阿母扶起，紧！阿母，来，谢你哦。没天啦！阿母，这家在听我呢，进来，来，妹妹，阿母的卡死去。我死。阿母，来，来去，来去。来，我回。阿母，阿母，阿母。医生，我老母是安怎？你老母有高血压，血压就到这么高，你哪会这么晚才送啊？伊都唔肯来啊！哦，这得真晦气啊！这是爱这个电工，我话你先去柜台拿钱。阿姊，你敢有带钱来？有啦，我甲村里的钱拢摕出来，我来了之后。妹妹，你莫哭啦，医生一定会救阿母的，好。才早出门啦！啊，搁咧化早，那你若放海早哦，要做去讨海，大步跟着出门啊呢。无紧啦，阿母你欢喜就好啦。阮阿母哪着风？是啊，我毋是甲恁讲过啊，恁阿母有高血压，这是高血压引起的。恁阿母这两天你无闲心。伊发小头壳疼，拢伫咧厝里遐困，我拢在照顾伊，搁会予伊啉心麦粿。哦，高血压的人哪会去食心麦粿？伤补啦。医生，那恁的意思是？我拄则有看阮老母的电光啦，啊，伊脑有积血，食大地，爱提掉。假使若要救的啊，就爱手术，恁看安怎？手术好。安尼好，恁先去柜台交保证金，我来去甲开刀。陈正宏先生，伫遮，啥叫啊？好，苏小姐，
手术需要偌济保证金？啊，一万块。一万块？我们哪有这么侪钱啦？啊，你倒来紧去传啊！护士小姐，一万块，阮真毋知要对账，你敢会当拜托医生先甲阮阿母开刀，钱阮才慢慢还你，好不好？这是无可能的代志，因为病院无这款的嘞。恁若是无保证金，大叔甲恁阿母带转去啊。是要怎带转去啦？医生讲阿母若是无紧开刀，会有性命危险呢。啊，你倒来紧想办法啦。安怎啊？月梅，你先照顾阿母，阿姐来想办法。好，那安尼啦，迄病院哦，甲四人会同款啦，迄无血无目屎安尼哦。食死啊！食东食西啊！啊，无安尼啦，咱大家吼斗天分。好啦，最最无问题，好无？好，来来来来来来，好，大家小停下啦，好无？好，无问题。好，我贵啊，才五百几块尔，要安怎？不要紧啊，我再去想办法就好。多谢大家。都晓得个，别啦别啦别啦，别啦别啦，别啦。啊，系啊，他是一个走哪片的，是要倒位赚哪侪钱啦。过来别啊，过来别啊，过来忙。过来忙。过来忙。有讲，若是有需要，就去欧美林找桂珠姐啊。我要两千块，一万块，即马就要爱。保证金来啊！紧甲阮阿母开刀。啊！你恰头我奈无出来卖物袋啊？你是想要啉许啦？拜托，我想要啉，我是惊你想要啉。当然嘛好啊，这个查某，阿婆，一字啊，乖。迄钱。是我干拢不少的，我答应伊，爱甲伊做伙一站。安子，契约是你家己签的，你都要面对。想较开，无一定钱还了，你还袂想要走呢？一站仔拢无看到外国人哦，我会想伊呢。你想要怎啊？你吃查某？阿子为着阿母的医药费，你敢家己袂予你啊？医药费？你阿母是安怎？阿母已经过身去啊！我知阿姊在倒位啊，莫管着起来走。是谁叫你来这跳入火坑？免你管。你不是谁？卖面茶啊！阮老母都爱吃面茶啦。我求你啊！我求你救我阿姊！你等伊啦，这不是你应该来的所在。怎啦？等下。心声，失去。